曾经准确预言过俄乌开战和中美金融震荡。这次文章写着7月5日注意南方海域，那不是天灾，是人为。阿人越看越毛。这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他照着文章线索进入了一个封锁区域的论坛，经过层层验证，下载了一个压缩档，里面是经过 AI 加密伪装的文件。他解压缩后，发现一封内部信件，发件人来自某国军事实验部门，内容摘要是：7月5日将于西太平洋进行能源释放实验，为期24小时，会透过海床能量装置同步进行5波频率测试，目标为地壳层调整与区域气候观察。这根本就是引发地震的科技武器。不知不觉中，荧幕的光打在阿人脸上，